云南的炊锅是不是就长这样？能被云南本地朋友完全接受的外地美食，可能也只有四川火锅了吧？嘴替情侣王当当、王诗诗替你们吃遍云南，找了一家平价又好吃的小火锅。美食太能治愈生活了，大家再忙也要记得好好吃饭哦。卤过的猪蹄一看就很有滋味，最喜欢吃这种冒小碗的，上来之后要搅拌一下，因为上面有很多干料。豆花牛肉锅上边铺的这层牛肉块好大呀。好好吃，那个牛肉很嫩，吃起来又嫩又入味儿。四川和云南最大的相同点就是都很好吃，全是像这样超大块的牛肉片。豆花配着牛肉吃才是正解。火锅咱们也吃了那么多了，出来之前我还想能吃出什么花来呢？这就是花，对，豆花很嫩，滑爽的很，但可能是在辣锅里煮的时间比较长了，它的豆子味稍微的淡一点点。这两种食材就着吃嘛，真的棒！而且必须要打一下蘸水，加上里面花生碎的香味儿。锅子里配的蔬菜还是很多的，全在锅底。茉莉抹茶冰豆花，特别清口。这种颜色就是女孩子无法抗拒的甜点，花香味儿巨浓。其实吃起来特别像果冻，豆花香味儿和茉莉香味儿同在，长得很像小酥肉的蛙酥肉，配了2个蘸碟，一个辣的，一个不辣的。里面有骨头啊，外皮炸得很酥脆，因为里面是蛙肉嘛，所以可想而知它有多嫩。不用配蘸碟就很好吃了。猪脚个头也很大，看起来就很短很糯的感觉。吃起来也是这个样子的。说实话，我一次都没有见过直接上来的火锅里就有泡面的，还有这种粉儿。很年轻人。然后我们点菜的时候，店里小哥哥跟我说，前2天有一个外国友人来打卡了，澳大利亚的，说好好吃。四川美食、云南美食特别容易征服外国人，因为口味比较丰富。猪脚胶质感很强，吃起来很趴但不脱骨，还是 QQ 弹弹，短劲儿十足。想吃脱骨的可以选择吃蹄花，那也很好吃。这锅子看起来不大，但内里超级丰富，锅还很深，往下越捞越有。每一个辣锅里边都有这样的豆腐泡，能吸好多红油。这吃的时候就要小心一点了，因为会一下呛到嗓子里。吃点里边煮的方便面，跟普通吃的方便面还不一样，好像就是火锅面，超级耐煮。其实我们每次去四川的时候都会点一大堆这种小冒菜，从颜色上就已经被诱惑到了。好像据研究表明，红色是最让人有食欲的颜色。关于脑花的做法，全国没有地区敢跟滇南 F4 云贵川渝比赛。一吃脑花感觉嫩，就特别愿意拿它和豆腐比一比。这个脑花一点点腥味都没有，但吃起来糯糯的。一抿的话，感觉整个脑花可以裹到你舌头上。冒虾滑，用云南的方式来叫，就是虾肉小圆子，QQ 弹弹的，香麻香辣的汗已经流出来了，还要了一份冒鸭血，料放的是真足啊，一半那个汤只往外溢。秋天来一顿暴汗美食。每锅都不一样，我现在都非常好奇它其他锅里边是啥，一点儿都不一样。那以后等咱俩想吐槽它的时候，咱们就约在这家店里吃不同的锅。一直在想，在吃辣这个方面，到底是云南人比较厉害，还是川渝人比较厉害呢？今天点了个微辣锅，感觉有点辣到了。这时候贵州人就要说我呢，这顿3人消费239。